会找，人人都需要协助。人奶奶欢翩翩，那是父母的关注。当你三岁，又行又会走，人人都感到好奇。要实现愿探索，日日要父母伴你玩，每个阶段都是新的开始，父母总会帮你努力尝试，发掘你潜能和长处，使出好伴侣。当你七岁变作大个女，渐渐不需要照料，会思考明答案，凡事自己学习面对，每个阶段都是新的开始，父母总会帮你努力尝试，发掘你潜能和长处，使出好伴侣。每个阶段都是新的开始，父母总会帮你努力尝试，发掘你潜能和长处，使出好伴侣。